前金鸡奖在厦门举行，本次金鸡奖红毯群星闪耀，陈立农身着白色西装搭配黑色西装裤亮相第33届金鸡奖闭幕式红毯，点睛之笔的黑色小领结让他看起来更加的贵气了。有颜值的人总是比较任性哈，李现寸头真是检验帅哥的标准。李现这次的西装很低调，但丝毫没有掩盖他的帅气。殷小天当天也是一身西装革履出席，白衬衫黑领带搭配上一身合体黑西装，精气神真的是足足的。而黄晓明更是拿着金鸡奖最佳男主角奖，蓄起胡子的小明哥好 man。 此次金鸡奖提名表彰晚会上，黄晓明西装革履帅气十足，干练的发型配上黑丝的胡须，男人味十足，显得经典又高级，优雅又帅气。众多男星中，刘德华也十分吸睛。此次出镜的刘德华穿着一身休闲的西装，整个人看起来英俊迷人。更多时尚资讯，欢迎订阅时尚风向标。